年恢复湿地气候运动人士在斯德哥尔摩国家博物馆对莫内名画下手，有两名示威者在莫内名画上面泼了膝盖血手印，而且把手掌牢牢粘在名画的保护玻璃面上面，要求政府停止泥炭的开采保护湿地。不过这两个人呢，随后很快就被警方拘捕了。遭殃的是最近才刚展示的莫内作品吉维尼花园，现在馆方也被迫暂时休馆，要来检查这个画作到底有没有损伤。